只要从我看到前头，从中间的，住住住，哎呀呀呀，干干干，冻住，冻住，我冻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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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冻
虽然不是毛根朋友，但是比毛根朋友还好搞。我那是给桌子开塌去，给管事。哎呀，排骨，排骨，你伤到哪儿了？哎，财路，我不好受。不好受，忍到，我就把车砸走。忍到。财路，来不及了。都来不及了。财路。财路，不要难过。我还有最后一句话，我要跟你说。你说嘛，我一辈子都会记得的。财路，以后停车的时候，你一定要拿手刹。拿手刹。啊？你咋给我说这个呢？你逗我是？你看出来了啊？你这个，哎呀，这种事情都可以开玩笑，出来，你把我魂都吓脱了，你还笑人怕啥的？嗨，蔡龙啊，看来啊，我还给你心理素质上还给你提高哈，走，那边跟你说去，走。哦，哦，所以说注意力一定要集中。嗯，要集中。哎，爬过人开。咋咋爬过你醒过来过不行了过我也有最后一句话要跟你说好的你说给人做人工呼吸以前一定要记得刷牙蔡龙你是不是在吓我嘿嘿嘿你可以吓我我当然也可以吓你哎我们就是吓大的要我有危险你就挺身而出你有危险我就挺身而出这是啥关系好兄弟那是哦我们两个这么多年的感情啊不管发生任何事情不可能把我们两个分开那当然嗯他们在做啥就过去看哈要勇敢不怕死出生牛犊不怕虎哎我们大家都喜欢牛人以及牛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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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牛我们都在炖鸡，你咋个直面威风炖菜龙呢？蔡德龙，你那个是巧的呀、啊？哎，你没怕过屁呀、啊？你不是打这个赌跟我们有啥关系吗？啊，跟我们有啥子关系啊？哎，跟你们有啥子关系？哎，我问你，你是不是属猪的嘛？啊，猪就是你，你就是猪。哎，蔡德龙，你是不是属牛的嘛？你就是牛，牛就是你，你就是牛。可以哟。你把我们当牲口说，
太不像话了，竟敢侮辱本府以及叛国的人格，不可处分。你们不要以为蔡龙是个文弱书生就好欺负，我就不一样，我叛国是超过变化的，我不得训你们。叛国，虽然我们的超过变化，但是如果那个挑拨我们两个的关系，我要让他见识一下啥子叫屠夫急了也要咬人。这个哥嘛，由不得你们喽。这个不是你死就是他亡。呸！我与叛国，我与蔡龙共存亡。明明都是死对头，还装起一团火气。虚伪，虚伪。魏不然，你们不晓得事情是咋个的啊？来来来来来，这边来看，这边来看，你们就晓得了。我来看，走走走，过来看，过来看。各位村民，在农村创业经济发展浪潮中，涌现了很多致富带头人，他们甘当时代先锋，探索致富之路，为社会主义新农村建设做出了突出贡献。因此，镇党委、镇政府决定评选并表彰2010年度创业致富带头人。幸福村作为我镇的远近闻名的先进村，也将评选出一名致富带头人。参加镇上的评选，及幸福村村委会研究决定，候选人分别是陈天贵和田才龙。现将候选人的个人资料进行公示。欢迎各位村民积极投票，选出真正能代表我们幸福村的致富带头人。啊，明白了噻。哎，致富带头人呐、人家只选一个。不是你上就是他上，不是他上就是你上。所以你们就拿这个来打赌啊？不是矛就是盾，水火不相容。我跟你们说，你们也太小看我跟那蔡龙的关系了。这个只不过是个虚名，我跟蔡龙的关系啊是朋友加兄弟，这个才是真的。就是嘛。再说这个嘛，该哪个上就哪个上嘛，公平竞争嘛。不过我力挺叛国。不，蔡龙是我们村后的第一个搞有机蔬菜的，你这个带头人啊肯定是你啊。我力挺蔡龙。对，不，叛国啊是我们村第一个办农家乐的，这个带头人肯定是你。我力挺叛国，力挺蔡龙，力挺叛国，力挺蔡龙，力挺叛国，力挺叛国。很好，很好，高风亮节，光明磊落，你们两个都很虚心，都懂得礼让，不错，很不错。你们大家都要向他们学习哈。不过关于这个致富带头人呢，还是需要进一步考核。你们加油，加油！我去谈个话。看到没有，主任表扬我们了的，不许拿我们打赌了。加油，走！加油，虚伪，就是。那我们还赌不赌呢？我花过钱，我赌蔡龙一千。来来来，并且我赌蔡龙一千，我赌你，我赌你，蔡龙一千，我赌你，花过五十，我赌五十，来来酒，五十。陈天贵儿。我没想到你是这种人。啥子人？笑里藏刀，人面兽心的人。秦天贵，你说啥子鬼话？退我1000块钱。我找1000块钱。张麻子，我看你啊，不但脑壳有包，而且啊，你简直是，你那个智商简直是罕见的负数小小的。你要送我真的100块钱忘了，我还相信。嘿嘿嘿，1000块钱，你咋个不说10000块钱嘛？我跟你说，学聪明点嘛，你咋个能这样啊？你还不承认，给我站住！哎呀呀呀呀呀！你站住！你干啥？
强成了这个样子，还想当带头人？我也不想抬起幸福出来老老少少，都看歪一点是吧？哎呀，我说，听我说，他这个影响啊，那是相当的不好，哎，你看，好不？看啊，天才弄的坟都是。搞快点，厨房灯都要。好。一块，姐姐，哎呀，多抓子事啊！不得你的事，你不管啊！那阵儿，怎样了？真的着，得着。昨天你卖给我的碟子，里头全部是动画片，你们冒出是生活钱，钱像个串串钱。只有封面上的几张才是真的，敢骗老子的钱，夸张不着啊？走。对不起嘛，你是选择我把你丢下去绊死呢，还是我用骨头把你焊死？可不可以不死？你觉得呢？我还是你想咋死？你在搞啥子嘛？居然背了我看这种歪碟子，哎，老娘平时好教你的，你想是慌了嗦？是哦，你是想被我撕了工证书还是？死得比较早死，哎。不是！哎，你莫打了，我跟你可以起。哎呦！志哥，不是的，真的，不是的，真的。啥子不是的？哎，这么好的东西，就是他留到噻。要不是这篇揭发报告的话，我们还不晓得天朝人发家是靠卖歪碟子，像他这种人还想当我们的致富带头人。太坏了，要不得，这个不是的，真的呀。啥子不是？陈钱官，你是背后放冷箭了啊？刚才你跟田总啷个说的？过得好啊，兄弟情的。结果，我不是一般的屁事也。你们说的这个是真的吗？还是假的？真的吗？假的，啥子假的哦？怪不得以前我们田成龙，哎，中车之前是做啥子的？哎，死活都不是，平时看你道貌岸然的样子，没想到发到了第一桶金，来的那么肮脏，要不得，要不得，嘎，要不得，这个样子的噻，太不得了，太要不得了，真正的。他平时那啥子文质彬彬的那样子啊，都是装出来的，晓不得嘛？我觉得他们就应该把他那个华丽假面给他撕下去，从里面暴露出来。对，说是不是有些人见不得田三龙搞些阴谋诡计？哎，对的，肯定是有人不安逸，田三龙在整他。我跟你说，这个不是的，真的。这个我同意，这肯定是人为的。一个呢？对，一个呢？不可能！这上面写得那么清楚，啥子时间、地点、人物，穿啥子衣服，说啥子话，都一清二楚的，对不对？要想整人，啥子都编得出来。哎，崔公爵，你把这三红点火了。我一红点火，张麻子，看到没得？这个啥子？一色、二色、三色、四色、四色摆在面前的。哎，张麻子，赌气吗？赌气就不要赌噻。我不信这个戏，没到最后关头。大家不要高兴得太早了哦。哎妈，不要太早。哎，天亮了没有？哎，赶紧了，我说你咋个开哦？你吃了也没用，我已经看到了。哎，田彩龙，老实交代，你还干了些啥子见不得人的勾当？没有你，彩龙一直是堂堂正正的做人的。哎，那他卖歪碟子的事情咋个说？没有，彩龙一个文弱书生，他咋个可能去传播那些？啥子低级下流的事情嘛？啊，是噻，人家上头都说了的，卖的是动画片，啊，卖的不是的你们想象中的那种啥子歪碟子，是另外一种歪碟子，晓不晓得？那他也是卖哪一种歪碟子？啥子歪
碟子，算不上歪碟子，只不过是盗版碟，晓不晓得？盗版碟啊！为了创业，为了销售，这个蔡龙，一个文弱书生，前行了好运好的像盗版碟的这个批发商，晓不晓得？哦，还是盗版碟子，盗版盗版盗版。这种人一边卖歪碟子，哈，一边靠这种钱吃香的喝辣的，这就是天灾喽！天灾喽！哎呀，谣言，绝对是谣言！这种吃的苦，你们晓不晓得？为了卖碟子，他经常被城管追得是几乎拉汗的。有时，他又被城管追了一个死行横头。八点早起，就这个是啥呀？一下身上拿着个双防狼喷雾器，双哎哎，这才跑脱的，还是啊？打我！你还是个国家公务人员，太坏了，太坏了，太坏了！哎，现在乱说是交代，你究竟骗了好多钱啊？没有，骗了好多钱，乱说谣言，骗了好多钱，他没有骗好多，只是一点点，那还有点钱哦，还有钱，骗了，我说了嘞。他没有骗钱，他是活活钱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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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钱的。哎，蔡龙，哎呀，蔡龙，蔡龙，等一下嘛，等一下嘛，哎呀。刚才那个事情实在对不起，我一着急我就……哎呀，你不要说了，你刚才还没说够呢。哎呀，好了。哎，你不要拦着我。哎，大哥，就算我们蔡龙两个跟你两个是竞争对手，你不至于下这种烂药嘛？当然，也有可能这件事情跟你两个一滴的关系都没得。你跟我们蔡龙两个在幸福村关系也是最铁的，但是你刚才在那边那种表现，我简直不晓得你是有意的吗？有意的吗？你还是有意的。蔡龙，你是相信我的噻？啊，我们两个感情那么好的。那些人都怀疑是我干的，把那种事情贴出来的。说了说，你是最了解我的哦。我咋个可能是那种人嘛？嘎，这个干什么？你相信我，这个货主就是他。你，陈建国，我问你，你为啥子把纸拿来吃了啊？是毁灭证据，充分证明你是有意的，有意的，已经有意的。张麻子，我跟你说。你不要污蔑我陈钱棍儿，我跟你说，你要是把我惹毛了，要不然我翻脸不认人啊！到时候把你打在地上，到处找麻子。有什么证据说我不是污蔑你的呀？我要是有对不起田蔡龙的事，老天揍我，命犯苦心，妻离子散，家破人亡，孤孤零零一辈子。我再警告你，不要挑拨我跟田蔡龙的关系。我很有信心地告诉你，蔡龙绝不会把那种死分子拷到我脑壳上的。呸！不对哟，他说他命犯孤星，孤苦伶仃一辈子。别个都死了，只有他活得好好的，他根本就没有做自己噻。就是他，就是他，不对哟，他不可能把凤姐和棒棒儿的命拿来开玩笑噻。哎呀，混了混了，哎，那也不一定喽。哎，他在朋友面前都会下狠手。难说，哎，还害得我输钱，输一千不答应，哎，那不行喽，我不能输，我坚决不能输。看嘛看嘛，这个门都有可能是他们打劫修来的，这啥子树脂房子都可能打劫修来的。
就是就是，说白了，这么大个农家乐都是他搭进去的。确实。哎哎哎，你们这是？哎，吴明，哎，真敢演嘛？哎哎。哎，刘福明，哎，哎，福明，哎呀，刘福明，等着，潘哥，哎，你们刚才是抓着？没抓着，不可能，肯定有啥事情。潘哥，现在看不出，也是我们新闻村的袍哥，看不出袍哥。哎，不对，我们家的就这边。啥子袍哥？我跟你说，说些啥子？哎呀，幺妹儿，哎，你好，哎，潘哥，哎。别个说你刀尖上跳舞，鬼门关求财。哎，你抓着。哎，你不是猪，属牛。啊，是，我是马。属啥子？小娘。